海滩那芦苇荡里头，能看见地上一片小空眼，这些小洞其实是迷你小城，城池挖的。这些小家伙有太阳的时候四处悠闲地找食吃，可只要你一照亮，就会刷刷飞快地窜进小洞里。在干嘛？你瞅，他跟刘飞出，那你就冤枉他了。他叫孔子，学名叫象蟹，哎，没有人叫他洗耳蟹，他可是懂礼貌的好事。古时文人发现他偶尔辞职时，两只前劳合一步一动手，摇摇摆摆，彬彬有礼，就像请婚一样，就有了"李云李云，玉帛云乎哉"这句话，还给他取了个假名李明。什么？你就多等花吧。庞吉他最喜欢玩木头人，白天不好说，不但等别人黑夜，拿准备捧花一刀，庞吉就立刻一刀崩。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和我一下这个袋子了，抓回来之后洗干净，拿起一眼，满满的蟹黄，白里亮的大螯，真鲜。也放得大，嘿！我是于大叔，海里的事儿就没有我不知道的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点赞关注。